我等一会儿问一下老板，看老板切下来这些车厢的碎片，还有我的驾驶楼，还有拆下来的大梁，我能不能带走？我如果能把这些东西带走，我还能卖点破烂，能换点钱。昨天晚上在这边住了一宿，现在赶紧就去修理厂看一下车到底弄到什么程度了，今天能不能提？我希望今天赶紧走，不要再拖我了，我心态都要快炸了。这就是这个修理厂，专门在高速上拖车的。哇，我的车厢终于架上去了，应该是固定了哇。不知道尾板弄上去了没？我以为他们已经把车厢固定好了。好吧，我一厢情愿了。他们昨天下午只是把车厢架上去，没有固定，现在正在固定车厢，尾板还没有焊，看到了没？这都是拆下来的尾板，尾板下面还没有焊到大梁上，所以今天等着吧。哎，悬了，今天又。我等一会儿问一下老板，看老板切下来这些车厢的碎片，还有我的驾驶楼，还有拆下来的大梁，我能不能带走？我如果能把这些东西带走，我还能卖点破烂，能换点钱。哎，老板，我问一下那个，就比如说，我不是换了大梁嘛，换了这个驾驶楼，这个车架号的话，还到时候，比如说大梁号还要打印嘛，备案嘛，去车管所。去车管所备案。也就是说要回我的那个车牌号的那个车管所。对。到时候我修理厂给你开个占比。不是说他打了2份啊？打了上打了2份。厂家话那个带了2份。带了2份，你把你那原始份你给你照下格了，你拿回去。你看还难不难？不难也能到时候我给你寄还，给你开个占比，给你寄回去。哦，知道吗？就是开个修理证明，然后重新回。占比你在我这儿焊了大梁了，我这能给你出个这个占比，知道吧？一会儿去到你们车管所备案。如果那个大梁号行，咱就不说了。跟车架号也是一样的啊，那个。对，车架号都是一样的，但是就是说看看就是和你备案的到时能不能过去就行。如果没事儿就不说。行，我到时候问一下。那还有那个，比如说换下来的这些大梁啊，这些车头这些的东西，我能带走吗？带不走。对，这是保险公司抽查已经给我们扣了。就大梁那边500块钱，修理费的给我们扣了500了。就是我这些东西我都不能带走。对，你带不走。行，我明白了。本想把换下来的大梁还有驾驶楼切下来的车厢碎片换点钱卖掉，补助一下生活费。万没想到，这属于保险公司的财产，我无权处置，而且保险公司已经把这些东西卖给这个修理厂的老板了，现在归修理厂的老板了，我不能带走。又一个搞钱的路子断了，好了，还是带走自己能带走的吧。这个车牌号还是好的，把它装上去，这样的话我也不用程序申请了。这兜转转，一上午过去了，这边比较偏僻，也没什么吃的，来个炒面，再来一个葱油饼。感觉还差点火候，所以又让老板来了一个牛肉饼，这下就能吃饱了。这是我车换下来的原大梁，大梁号在这边。我以为发过来的大梁也是原厂发过来的，没有打大梁号。但老板在装之前，大梁号都已经重新打上去了，一模一样的，所以我也不需要回宁波车管所再备案再打大梁号，省了一个事儿。电瓶没有电，搭了一下电，已经成功启动了。几乎都已经弄好了，就导流罩还没有装上去，现在焊尾板，尾板一焊，大功告成。忙活了一天，已经下午5点06分了。今天估计这车开不走了，因为尾板这边还没有焊好。尾板刚刚稍微焊了一下，它左面有点低，右面有点高，到时候明天还要调整一下，然后再完全焊死。今天只是点焊，调整了一下位置。我今天提车的梦想又落空了。这个修理厂修车速度效率真的太慢了。上午去的时候就已经在固定车厢，一下午都在调整尾板、弄尾板，因为他们不是专业的，7搞8搞，浪费了很多时间，到现在也没有弄好。明天上午要重新再调位置，把尾板彻底焊死弄好，然后到时候我再试一下车，看有什么毛病。估计明天中午最慢，明天下午1、2点应该就可以走了。我真是服了哟。